新北市伫2023年底一个高中生伫学校防台死，针对校园安全，教育部表示讲，拍算要补助高中来设学务能力，也是讲补助高中设辅助组长这两种方案，会当互学校来选择使用哦。也毋过有教师团体是认为，应该爱设专业的校安人员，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。 前年底，新北市发生高中生杀人的案件，校园安全帮派入校引起关注。教育部修订校园安全检查制度，修正辅导甲管教办法注意事项，提供辅导管教办法参考范本。不过有高中的校长讲，要找人做生辅组长是真困难，大部分也是交代理老师来兼任。谁敢去碰这一块？ 啊，我如果能够不碰，是不是尽量不碰？所以我们现在很担心另外一件事情，有个名词啊，叫做现代放牛班。老师们就是我就上课，啊，上完课我就走了，啊，你睡你的。专心教学，莫卡别项代志。生活辅导和袂少老师唔敢做。专教总讲，管教甲校安是无共款的任务，无应该搁交老师兼生活辅导。强烈建议安排人员来专门负责校园安全。 它就是牵扯到非常专业的各方面的一个危机的一个处理，包括一些校园安全等等的，所以要有专任的人员。教育部表示，目前规划补助高中增加学务能力，也有补助高中设置副组长两种方案，交地方政府看学校的需求甲规模来选择运用。全部国中61班以上的学校，目前只有40所，占全部国中的4%，这样也是不足的。 我们认为教育部说全面支持是含假的，增加的人力应该要有完全的职训之外，还要有比较多的前辈来传承他一些实务上的经验。是如学讲，不管是副组长也是学务能力，拢爱有够了解新的法规，对学校爱有够熟悉，嘛爱互因有够的空间去应对状况，安尼才会当应对目前教育现场拄到的问题。公视新闻综合报道。